很多人做鱼香肉丝，不是肉丝发柴，就是没有鱼香味。只要你们掌握下面几个步骤，你们也能做出比饭店的还要好吃。选用大里脊，也就是3号肉，先切成大片子，再横着纹路切成丝。做鱼香肉丝，你们只要掌握一个技巧，肉丝不需要切得太细，粗细均匀就行了。切好的肉丝加1勺料酒、盐、半个蛋清，抓拌均匀。一定要分少丝多量，加入少许的水，让肉丝完全的吃饱水分，这样肉丝才会更嫩。一定要顺着一个方向打上劲，像这样起粘稠状了，再放入淀粉，这才是肉丝正确的上浆方法。技术学到手了，红心还是要点一点的哈，谢谢啦。油温3成热，把肉丝慢慢的滑散，放葱姜蒜，1包鱼香肉丝酱料，其他的调料就不用放了。炒出香味来，再放入配菜。在家里做不用勾芡，开大火翻炒均匀就可以出锅了。赶紧去做一个吧。